收看今天文茜的世界周报。当习近平决定从清零政策开始转向，这个转向其实先有征兆，就是原来的清零政策已经不完全可以做到清零，有部分地区开始出现感染。本来希望到2023年，也就是冬天最危险的时间过了之后再开放，可是人们疲倦了，而且民众对于清零政策长时间的检测非常的愤怒，也很累，同时把习近平个人的独裁、中国政府对民众的控制全部连结起来，因此形成了全中国大陆各大大学还有民间强烈的抗议，国际也全部抗议，声援这场叫做白纸抗议，甚至称它叫白纸革命。只有少数了解中国的人说这叫宣泄，像艾薇薇，大多数的人其实并不了解中国。其实中国呢，我们认为它是一个崛起的第二大经济体，但它的贫富差距非常大，它的基尼系数是45%，也就是0.45%，1%的家庭其实控制了将近中国50%的资产。我们用一个14亿人的概念来说的话，这14亿人里头有13亿的人，他们可能生活在你所想象的50年前的台湾的生活状况，四合院，中间大家一起吃饭，每个人在房间呢里头可能一家就是一个房间，那这房间里头父母亲可能跟他的小孩只有隔着一块布或是一个简单的板墙，也就是他根本没有所谓的隐私权，也做不到任何的隔离。而更多的人根本是还没有脱贫的人，在这13亿人里面可能占了至少1/3左右。而你一旦开放的后果是什么？第一个，它很多地方的社区医院，这些社区医院可能连台湾以前的卫生所的水平都不够，是有病床，但是他们的医疗水平非常的不好，所以它当然会形成可怕的，包括家庭里头的居住环境，包括各公共卫生系统里头医疗的人员。那么台湾的医疗人员过去社会地位很高，从日据时代开始医生拥有很崇高的地位，中国完全不是如此。虽然它比10年前的公卫系统好太多，但是要应付这样的疫情以及应付任何大型的疫情其实都还有困难。结果就在各方的抗议当中，习近平做了一个180度转弯的决策，这个决策的结果发展到今天，你不只是谈贫富差距里头的城乡差距，我们谈北京，你可以想象吗？北京刚开始的感染是50%的人，60%的人，70%，现在预估很可能高达80%。这个数字是中国疾控流行病学前首席科学家曾光在日前所公布的，不是一个外界什么美方或是西方或是谁的猜测，不是，他认为接近80%左右，与他估计现在北京已经有1800万人染疫。那这1800万人染疫在北京都尚且如此，在上海呢？上海著名的上海复旦大学首席医疗专家张文宏，他说这个根本就是一个大灾难，他说根本大家都还不知道如何医治这个病。他说送到医院里头72小时里头是黄金时间，有的给中药，有的给点滴，有的给咳嗽药，有的给退烧药，有的给各种不同的抗生素，结果丧失了72小时以后这些人就死掉了。那么事实上呢，这些老年人他们需要的第一个时间就是要给 Paxlovid，甚至是给荷尔蒙的治疗，这个是张文宏的说法。他说在这样情况里头，死亡人数不断不断的增加，到社区医院都根本没有教好他们怎么样赶快的急救这些重症的病人，这些重症的老人啊，这个是整个中国的情况。他就说死亡人数会非常多。当然中国是一个段子王国，他们就开始自我解嘲，染阳的就叫阳世，染阴的就叫阴世阴间，然后呢领导要来巡视，就是说领导你是要去阳世呢还是去阴间。那当然也开玩笑说，这个如果呢你染阳的就是阳的坦荡荡，阴的话阴的战兢兢，就用一种方法来自我解嘲，各种段子都有。打招呼的方法说你家阳完了没有，理由是什么，为什么会感染得这么快，就是我刚才前面告诉大家的，虽然中国现在的人均是1万
人这个美元左右 GDP 啊，平均是1万美元左右。可是他这个根本没有真正呈现出来那个贫富差距，那是把很有钱的人跟一般的人集结起来。很多的工人他染疫了，台湾的工人其实也一样，台湾很多工人染疫根本不可能按照政府的规定在家里头隔离7天到10天，他们常常就不报，然后甚至没有戴好真正的 N94、N95 的口罩就去上工，然后感染很多人。遑论中国大陆那些很穷困的工人，你在一个市场里头啊，几乎市场里头摆摊贩的每一个人都是染阳的。他没有公德心吗？不是，他没有能力几天不来工作，甚至痛苦的要命，发烧也在那个地方卖东西。为什么？他们说撑着吧，家里总要吃饭啊。基本上整个中国其实还是很多的穷人。我们所看到的中国经济的崛起，少数富豪的现象，一些中产阶级的现象，没有看到的是另外将近10亿人左右其实都还是很贫困的情形。而这10亿人当他染疫一定仍然要工作的时候，他当然会形成一个可怕的一个到目前为止可怕的风暴型的海啸型的疫情。这可能是从这一次 COVID-19 以来，除了上一波印度的 Delta 之外，最大的一波疫情。而上次 Delta 呢，是在印度变种成 Delta， 中国目前还没有变种。但是随着春运，随着时间的长久下来，它的变种是一个科学的尝试，这不是诅咒，而是一个科学尝试。这么多人染疫，它不变种也非常非常的困难。我们来看一下整个中国疫情，我必须用人道的角度来讲，虽然中国大陆经常威胁要武力攻打台湾，但是中国的人民是一定程度无辜的，人民的性命仍然是重要的，很可能死将近500万人，可能3亿到6亿的人感染。这样的一个状况之下，我们来看一个悲剧性的国家。After 3 years of strict COVID restrictions, China is dramatically loosening up on rules and opening its borders. But as a result of easing restrictions, the virus is now spreading rapidly across towns and cities. Hospitals are overburdened, medical staff are outnumbered, and crematoriums are running out of space.哎呀，现在这个死不起呀、啊！看看，哎，这都是临时专用车道，看看，都没地儿了，就只能往集装箱里搁。哎呦我，死人太多，全是人呐！啊，都在集装箱里呢。重症监护室门口又走一位50多岁。This morning, China is being overwhelmed by a massive COVID surge. Hospital emergency rooms packed with patients who are mostly older, weak, and struggling. Resources appearing to be stretched so thin, the sick often lying on lawn chairs instead of hospital beds. They have beds in the lobby, near the elevators, in the hallways. They're running out of places to put people. 咱们正常人的肺应该是从 CT 上看是黑色的。但是从我们老人这个 CT 来看，肺都变白了，它就是一个重症的肺炎啊。现在我们需要去 ICU， 啊，您同意吗？行。现在准备无创转运呼吸机。Medical staff, many of them working sick, are overwhelmed with critical patients. 在我们急诊这块，总共有11个护士，就剩一个人没有感染了。现在我们已经到了530多的急诊量了，来的病人全部都是氧合才50、60、70这样，所以重病人的这个压力非常的大。短短20天，感染率超过了全球所有国家3年的感染率。一位署名管理世界的博主如此形容解封之后的中国疫情：我的同事该阳的都阳了，满展厅现在基本上没人了。我看看我几天能阳啊？在基尼系数为0.47，城市家庭人均居住面积仅有11平的中国，面对传播力超强的 Omicron， 3、4口的小家庭很难不被团灭。如今阳过门是阳的坦荡荡，没确诊的则阴的战兢兢，也衍生出台湾人很有既视感的乱象，比如新冠特效药 Paxlovid 一药难求，被黑市炒作到一盒要价台币40000块；再比如有陆客准备前往港澳自费施打复必泰 BNT 疫苗。What I think is a surprise is that China's
gone from containment with almost no cases to suddenly living with the virus in a complete U-turn. And in the middle of that, we're having right now a surge of infections, probably a billion infections this winter. That could have been mitigated. It could have been slowed down with face masks, with other social distancing measures, and has not been. They've gone from step A to step C without going through step B in the middle, if you know what I mean. There's a step in the middle of mitigation that hasn't been done. And I think that was a surprising decision to myself and to many other people, that they've jumped directly to what the rest of the world is now doing, that's living with the virus. We had successive waves where we had some lulls in between those waves. China's going to experience this all at once because there's multiple infection already spreading in that country. So it's hard to put a timeline on it, but I think this is at least a 6-month, situation that they're in where they're going to have continuous spread for a protracted period of time. 中国独立评论人叶盛洲在《金融时报》撰文指出，中国全面放开后的第一波疫情高峰有南北差别、城乡差别，但都在十二月从一二线和省会城市迅速向三四线城市、县城和农村扩散，并在十天左右达到感染与重症高峰。重症高峰同步出现了死亡高峰。随着年度地表最大人口迁徙的春运拉开帷幕，工位资源落后的农村疫情成为了官员们的心头大患。张文宏医生在接受采访时透露，上海从12月22号开始达到感染峰值，按照估算，目前的感染人数是千万级的。虽然重症在感染人群中比例低，但是由于基数大，绝对人数还是较多。我们面临着所有国家在疫情开放之初都经历过的严峻挑战。根据《华尔街日报》报道，事实上，中国这波疫情是从去年秋天逐渐加重，当时各地仍奉行严格的清零政策。而11月底，中国各地爆发了白纸运动，加上急剧下滑的经济数字，让习近平决定从善如流。12月7号宣布终止自2020年以来对居民实施的强制隔离、大规模检测和严格封锁等清零政策。此后，病毒开始在各地失速传播。中国前疾控中心流行病学首席专家曾光日前受访时推估，目前北京感染人数可能已超过80%。以北京约2200万的常住人口来推算，感染者将近1800万。大家从自己的这个亲朋好友，总是能听到自己家里老人有去世的这个情况，是这样，好像比往年要多很多。肯定会多，这一点我们要承认。但是大家想一想啊，你身边的人阳了多少？有或者一家人可能都阳了，有几个危重的，或者有几个肺炎的，这个大家应该心里有数吧？感觉是这样。有吧？因为现在没法统计具体的数，为什么？我们不知道分母，对吗？因为不是现在不再做全员核酸，也不再做抗原。甚至说我很多人在家里就待几天，我有症状也好，无症状也好，在家里扛一扛就过来了，就上班去了。所以说可能我们大家都阳过了，但是我们并不知道这个分母是多少。由于中国官方从去年耶诞节起盖牌，不再公布相关数据，还颠覆了国际对新冠确诊死亡的定义，外界难以一窥疫情的真实状况。中国新闻网络资讯平台今日头条一篇文章提到，从网上发布的各种预测情况来看，比较一致的结论是，目前中国绝大多数城市都已经打封，感染率都超过了50%，一些城市甚至超过90%。综合平均估算，全国感染率已经超过了40%，也就是说，中国感染人口有可能超过6亿人。之前国家不是一直在说动态清零保护的就是老年人弱势群体吗？但是开放的时候第一波抛弃的就是他们。还是那句话，现在呢，中国殡仪馆的盛况我们看到了，我们要记录下来。有人说抗疫3年，第一波疫情海啸以这种方式袭击中国百姓，别说3年前，3个月前也几乎没有人会料想到。普遍准备不足，普遍灰头土脸，而长时间清零让许多人经济无着，总算挨到开放的时候。摊商们为了挣钱，就算染疫也只能撑着，市场内人人皆阳已是常态，这是只占中国不到1%富豪之外的真实世界。前中国流行病学专家曾光坦言，按照过去流行性疾病传播的经验，
第一波疫情一般的感染人数不超过30%，但这回第一波传染就来势汹汹，很快就超过了50%、60%、70%，甚至80%，进展速度超出了所有医疗专家的现有认知和想象。中国国家卫健委官员坦承，目前各个城市正在经历急诊和重症的高峰，随着高峰过去，疫情将逐渐趋缓。但对于那些失去至亲的家庭来说，今年这个春节一家再也无法团圆，这些话何其残酷。一名职业医生在微博上有感而发地说，官方死亡人数即使被岁月蹂躏，白驹之后依然一片空白，因为有关部门觉得暂时没有必要公开死亡人数。有些人，尤其是伴有基础疾病的老人，在2022和2023相交的冬季，变成黑白相片堆在角落，灰尘如雪，一般冰冷。